听小说尽在爱听话，欢迎登录3w 爱听话.com。半天之后，郭宝坤才从麻袋里钻了出来，身上青一块紫一块，看着身边那些护卫轿夫还躺在地上，不由痛骂无数句，用脚将这些人踢了起来。这时候才知道，原来手下是中了某种迷药，但那可恶的范闲居然在麻袋里放了解药，打得自己痛不欲生。护卫们捧着昏沉沉的脑袋，看见自家公子居然被人打成一个猪头，吓得半死，赶紧上前扶着，连轿子也不坐了，直接背回了郭府。当天晚上，郭府闹翻了天，第二天一大清早就派人赶到了京都府，将状纸直接递给了吏部侍郎兼京都府尹梅直礼，痛斥昨夜惨剧，是要将那些贩夫杂种治上重罪，更不能放过那个胆大包天敢在京都当街行凶的范氏私生子。如果连他也治不了，这堂堂尚书的脸面往哪儿搁去？司礼礼觉得自己做了一个美梦，在梦中遇见自己的良人正在花烛之下行那羞人之事，几番云雨之后才悠悠醒来，入目处却是一个犹自有些陌生的漂亮脸颊。他这才想到昨夜的事情，抱着自己公子是那位俊俏的范公子，只是心中略略感觉有些奇怪，莫不是酒喝的多了，怎么连那些细节都有些记不明白？想到此处，不由一丝幽怨升上心头，知道自己终究还是走上了一直有些抗拒的道路。但一想到脑中残存的销魂记忆，不由双腿微夹，浑身酸软。发现身旁男子一动，司礼礼赶紧装睡。范闲醒后看着这姑娘如花的睡容，哪里忍耐得住，抱在怀里好生温存了一阵，才满意的带着满手余香洗漱离船而去。过了一阵子，司礼礼才睁开双眼，开始收拾昨夜战场，不知道发现了什么，竟是发出了一声又羞又疑的惊呼。离开花坊的时候，其实天还没有完全亮，世子还在房中抱着圆梦姑娘睡觉，所以范闲并没有打招呼。他之所以急着离开，是因为自己刚来京都不久，总不方便在外宿娼，更何况估计郭家应该马上就要闹起来了，所以他准备回范府去看戏。之所以昨夜没有真的与那位李李姑娘如何，倒不是因为范闲是个怎样的道学先生，纯粹是一种精神上和生理的洁癖在作怪。他很难接受别的男人曾经染指过的女人，而且前世的时候见多了街上放着的性病防治宣传板，对于花柳病有一种很深的恐惧。这个世界又没有避孕套，所以青楼逛逛无妨，真要做什么未免有些冒险。只是有后遗症，范闲望着身下衣裳那处不雅的凸起，很悲哀的叹了一口气，有些后悔在儋州的时候没有与思思继续发展点什么。轿至范府角门，一主三仆四个人鬼鬼祟祟的喊开门，溜了进去，还吩咐开门的护卫不准声张。那护卫一看是滕大和儋州来的少爷，哪敢多事，自己又回去睡了。范闲回房补了个回笼觉，醒来的时候天已经大亮，
他拖着木屐走到前院，只听得那里一片吵吵闹闹，心里猜到发生了什么事情，脸上却装作一片茫然。话说这天早上，京都府尹梅之礼正在书房里犯困，不料却听到一阵急过一阵的鼓声，不由好生恼怒，心想是哪里来的刁民，竟然敢耽搁老爷我的清修，但朝廷规矩在此，他也不敢怠慢。上了公堂，一阵喊威声后，师爷将状纸递了上来。梅之礼一见这状纸，心里便是一抖，这告人的与被告的都不是寻常人物，原告是礼部尚书郭攸之的独子，如今的宫中编撰；颇有才名的郭宝坤，被告是户部侍郎范建家的范闲，告的是昨夜范闲拦路行凶，寻衅生事，当街殴打朝廷命官。看见状纸上的这两个姓，梅之礼便有了退意。如今朝中分成两派，一派拥立太子，另有一派不显山不露水，却严严以二皇子为首。这礼部尚书郭攸之当年做过太子的老师，自然是太子那一派，而户部侍郎范建虽然表面上没有什么倾向，但向来与晋王府交好，而晋王世子又是人人皆知的二皇子一派。这案子看着简单，但一个不好，只怕便会惹得太子与二皇子一派大相攻讦。想到此处，梅之礼暗中骂着那个不知轻重的范闲。范闲的名声如今渐渐在京都显了出来，百官知道他是司南伯一直养在儋州的私生子。梅之礼心想，你在儋州边地待着，哪里知道这京都里的凶险，居然敢当街行凶，真不知道如何收拾。但状纸上写得清清楚楚，人证物证俱在，由不得梅之礼拖延。他看见状纸，眉头一皱，便发了文书去司南伯府拿人，另一面却暗中派人赶紧去户部衙门通知范侍郎。范闲看见的便是京都府派的差役来拿人的场景。要知道这范家与皇家关系亲近，这10几年里只有他们拿人，哪有自己被拿的道理？所以10几根木棒早就举了起来，家丁护卫们摆出忠心护主的架势，虎视眈眈看着那几个可怜的差役。范府正门口，差役们也是完全没辙，只好说着好话，心想这拿人是大人的意思，您这范府再气盛，也得让那人去官府走一趟不是？范闲一笑，正准备上前应着，却不料听见一声少年暴喝：哪里来的狗腿子，都给我打出去！敢于放言暴打官差的自然不是别人，便是我们那位性情暴戾的范思哲少爷。家丁护卫听见小少爷发话，一声吼，举着棍子英勇向前，但想着对方是官差，所以也没有真的打，只是砸在地上，将对方吓出去作罢。官差们这下是真的气惨了，本来知道对方不好惹，所以铁链那些刺眼的家伙一样都没带，料不到还是落个凄惨下场。胡闹什么？这个时候，柳氏终于袅袅婷婷的从里面走了出来，看着那几个差役，皱了皱眉，吩咐人请进去看茶，然后不易察觉的看了范闲一眼。范闲很无辜的耸了耸肩。花厅之中，几个差役有些坐立不安的看着这位夫人。
以他们的身份，平时断然是不可能得到这种待遇的。他们也明白堂堂范家会如此客气是什么原因，但也正因为这样，所以这茶喝的才有些不是滋味。万一对方恼了，自己这些小虾米在京城里还准备怎么过？问清楚了事情的来龙去脉，范氏皱眉道：这些话有些不对吧？我们家大少爷打从昨个在靖王府诗会回来，便一直在家中读书。那牛栏街离我们范府远得很，怎么可能是我们家大少爷去打了他郭家的儿子？差役有些为难的说道：这可是郭公子亲口指认的。再说了，他有些不相信说道：范公子昨天真的一直留在府里？柳氏柔柔的目光一下子变成了2把小刀子，狠狠地盯着那个差役。难道我们范家还会说谎不成？那差役吓了一跳，赶紧闭嘴不言，但也不会就此退走，毕竟公堂之上原告还在等着。范闲坐在一旁安静沉稳，心里却有些诧异，不知道柳氏为什么会帮自己说话。其实他不了解这个时代的高门大族，族内倾轧不论如何激烈，但一旦有外敌进来，那些宗族总会暂时搁置一切内争，齐力对外。柳氏啜了一口茶，知道这些差役也是没法子，难为他们也没用，微微一笑说道：他郭家说我们打便是打了，世事无非是人情道理，却不能说他们递个状纸，咱们家就得去乖乖应着。虽说我们范府并不是什么大富大贵，但在这京都也是留几分脸面的。我只是好奇，今儿个在府衙里递状纸的是谁？是郭府的管家。差役心想，这范氏大族还不富贵，京都真找不出几家富贵了，赶紧回答道：不说还罢，一听只是个管家递的状纸，柳姨娘柳眉倒竖，一拍桌子骂道：喊个管家递个状子，便要我们家的人去应着，哪有这种道理？不是说那郭公子被打了吗？打成什么模样了？既然告状，就亲自去告去，不然赶明儿我也天天让家里管家去你们衙门告状，就告他郭宝坤仗势欺人，霸男占女，不管我告的有理没理，你都得让那郭宝坤去你们衙门候着。话音未落，柳氏已经高声吩咐道：徐管家。徐管家知情识趣的站了出来，应了声是。柳氏寒声说道：喊郑先生赶紧写上10几份状子，从明天起咱家每天往京都府里跑一趟，就算不吓死郭家，也要累死郭家。这还不算完，他游子微微一笑，向差役解释道：郑先生是府上清客，不过听说前些年也做过你们家老爷的行名事业，写状纸应该是没问题的。差役心想，这哪里是吓死郭家累死郭家的搞法，明显是准备吓死京都府累死京都府。无可奈何求饶道：夫人，您饶了小的吧，这事儿确实咱也没辙呀。柳氏一通长篇大论之后，觉得嘴巴有些干，伸手去端茶杯，却发现范闲已经笑吟吟的端着茶杯递了过来，二人眼光一触，又迅即分开。差役把双手一摊，告饶道：那您说怎么办？柳氏略一沉吟，知道这事儿总得有个了局，老在这耗着也不是个事儿，说道：要说打人这事儿是绝技没有的。范闲加了一句：
自然没有的事儿。柳氏又道：我范府也不是很明白，为什么他郭家要冤我们家的人？范闲装作沉思。前些日子在酒楼上有些冲突，那位郭公子吃了些小亏，说来这事儿是我的不对。柳氏惊讶道：有这事情？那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不过难道郭公子因此怀恨在心，所以便来诬告你？范闲皱眉应道：大概是这样吧。官差大哥打断二人的相声表演，苦笑道：这话不能抢先说，那郭家状纸写得清楚，范公子正是因为那桩事情怀恨在心，所以才会半夜拦街行凶。柳氏问范闲：酒楼上最后是什么结果？我把他家一个侍卫鼻梁打断了。范闲自责说道：你没什么事吧？我怎么能有事？当时酒楼上的人都瞧见了，我是个不肯吃亏的人。柳氏叹了一口气，转过头来对差役说道：您听听，怀恨在心的自然是吃亏的人，我们家少爷占了大大的便宜，难道还会怀恨在心？差役向来只在公堂上听宋诗胡搅蛮缠，哪见过还没上堂就率先自辩的架势，早傻了眼，不知道该说什么好。柳氏毫无烟火气的一伸手指，差役手里便多了一张银票，一瞧之下两眼放光。柳氏已经回复了一位夫人应有的自矜与高贵，淡淡说道：这衙门我们会去的，我们要去瞧瞧郭家玩的什么名堂，不过可不能这个时候去。你回去告诉梅大人，什么时候那位郭公子上了公堂，我们家的人就去公堂与他对质。一个差役心想，这不合规矩啊，哪里有来拿人却拿了一手银票回去的道理？正准备说话，却被那个小头拦住，应了声是，便赶紧退出了范府。范府终于恢复了清静，花厅之中除了柳氏与范闲之外，再无旁人。范闲微笑看着柳氏，心里想着，如果这不是自己的敌人该有多好。他今天见识了对方的手段，无来由的生出一分欣赏来。虽然范府家大业大，但是被郭家搞了个突然袭击，府中父亲又不在，柳氏能够处理的清清楚楚，场面上不落下风倒是小事，关键是争取了许多时间以便处理。果不其然，柳氏喝了一口茶，淡淡问道：你弄这样一出，究竟是为了什么？范闲笑了笑，说道：父亲一直希望我能快速在京都扬名，我想了一想，这写诗弄文实在是没甚意思，如果能够和当朝尚书家打场官司，自己一定会出名快许多。这自然是玩笑话。你打便打吧，还非得亮明身份去打，似乎生怕不嫌麻烦。柳氏的话里带了一丝怒气。范闲恭敬回道：只是想出口气，这打人如果不让被打的人知道是我打的，这口气怎么出？柳氏看了他一眼，觉得面前这个俊俏小子比自己那儿子不知道成器多少倍。虽然表面上似乎也在做些横行霸道的事情，但看着这身气度和稳重，就知道他心中自然有数，不由叹了口气，心头有些失落。范闲不知道他在想什么，微微一笑，好奇问道：姨娘，您先前为什么帮我？柳氏缓缓抬起头来，眉眼边缘已经有了一些细细的纹路。
他似乎有些惊诧少年会说话如此直接，想了一会儿之后，才悠悠应道：爱听话，荣誉奉献有声小说，欢迎登录3w.爱听话.com。